确诊并默者的遗体到底要不要24小时之内火化？国民党要中央说清楚，交给宣统。 台湾目前的确诊死亡个案已经超过了2000多例，而当中有很多的家属是没有办法见到他们的家人最后一面的。最大的一个点就卡在这个火化的部分。那么当初呢，其实卫福部有一个数据，有一个内容是写到说，患第5类传染病尸体都应该要在24小时内完成。而在去年的指挥中心记者会，副指挥官陈宗彦也说过，殡葬业者要做好防护，遗体也应该要在24小时内火化完成。而这个说法现在呢是再度的被拿出来，而指挥官陈时中则是说了，他说所谓的副指挥官说的遗体要在24小时内火化是希望，而不是一定要这么做。他也特别强调，需在24小时内完成的是通报的流程，而不是火化。而他也强调，在尽快的部分呢，指的就是在时间内越短越好。那么这个说法其实就引发了国民党团相当的不满。他说，所谓的尽快到底指的是1周、1年还是几个月，甚至是几天的时间？目前这定义呢，还是相当的模棱两可，甚至是造成了家属还有殡葬业者是无所适从。而他们也特别说到，指挥中心到现在这2种说法，不只是陈时中打脸了当时的陈宗彦，同时也是陈时中指挥官打脸了陈时中卫福部长。而这也造成了许多人没有办法见到亲友最后一面，来呼吁他们希望可以制定完整的一套标准。 而台湾何时开放边境呢？有专家说，关键在于检验量能。再交给宣统。 台湾现在的疫情是越来越控制得宜了，从原本的高峰9万多，到后来的8万、7万，甚至是6万以下。现在大家都想要问的是，我们到底什么时候才可以开放我们的边境呢？而之前指挥官陈时中是说，最优先开放的还是以商务客为主，再来才是我们的国人出国旅游，而且要唯一考量的就是我们的医疗量能一定要够，除了医治我们自己本国人，还有外国人进来的时候才可以来做负荷。只不过现在台大公卫教授詹长全他就说了。 这医疗量能其实不是最重要的，而是这检验量能。他也以日本为例，他说，如果一天能筛1000人，就开放1000人；一天能筛1万人，就开放1万人。因为日本他们就是这样子慢慢的来增加他们的入境人数的。那么他也说，最好要在这2小时之内就能检验出来他们的结果，不然可能会成为国际之间的笑柄。而他也同时说了，如果要开放的话，最开始优先的对象当然是拿着中华民国籍的人，以及这个在台湾居住很久的外国人，总不可能他们在台湾打疫苗，出了国回来之后又变成外国的待遇。第二个就是促进教育、经济、文化的民众，也是第2个优先的开放对象。最后呢，就是国外的民众呢，如果想要到台湾旅游的旅游者是最后的。那么他也说，其实开放边境最要顾虑的就是人权问题，只是他们一直以来都有给政府这样子的意见，但是他们就是不讨论，刻意的要来做淡化。他也说，如果当初的彰化万人血清，如果报告持续做的话，其实就可以更了解台湾自己的数据，也不用再指望每次都要参考国外的数据来做专家的讨论。 日本东京都有分析显示，感染 Omicron 变异株的轻症患者咳嗽跟倦怠比例很高。再交给宣彤。 好，台湾目前的确诊人数累计已经240多万例，而过世的也超过了2000多人。只不过好消息是，这个确诊康复的民众也越来越多。但是大家可能要注意到的就是，感染了 Omicron， 它传播力很强，但是它轻症无症状比例虽然多，但是后遗症症状呢也是不可以来轻忽的。像是在日本有做了一个研究，包含像是在今年的1月到4月，咳嗽还有倦怠感的比例都有随之而增加，包含像是从原本去年的22.2%到现在38.6%，以及在倦怠感的部分呢，也上升了大概8个百分点左右。但是在嗅味觉异常部分呢，尤其像是在嗅觉的障碍，则是降低了下来，甚至是原本的不到1/3。但是在发烧以及微烧的比率上面呢，却是差不多的。而现在东京都政府也说，这个 Omicron 的患者后遗症呢有长期化的现象，而当中像是以咳嗽、倦怠感的占比是有随之而增加。而他也说，虽然感染了 Omicron，97%的咨询者染疫时候都会出现轻症无症状，但是也不要轻忽，尤其是在确诊康复后2个月之内。想扩大国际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记得要开启小铃铛哦。